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宁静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刘伯温的寓言。那么大家知道，古往今来呢，寓言有很多，在圣经中呢有寓言，中西方灵异人士的寓言等等都有很多。比如说哈，就是在这个《东周列国志》，那么第一回呢就说这个西周灭亡的上天预警，说周宣王从太原回来的路上，连夜进城，听见市上小儿拍手作歌。仔细听啊，就说月将升，这个日将没，偃胡击服己王周国。那么后来他马上就传这个太史官以来了解这个天象哈，天意。这为什么呀？就出现这样的一个歌曲，这不是让大周灭亡吗？那么冯梦龙当时也写到，当年西周时期的这个太史官呢，就是明朝的这个钦天监，都是干什么？都是观察这个天象，记录历史，掌管天文历法，占卜国运的这样的一个机构。那么里面的人呢，也都是做这些事情的。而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刘伯温呢，也是明朝太史。最近呢，刘伯温碑文呢，这个寓言在网上被传的是异常火爆。据说呢，是因为他准确预言了这个今年的这个全球大瘟疫。而且呢，关于这个2020年的这个第二波瘟疫这个预言，也就是它何时爆发呀，在这个碑文的预言中也都会一一的点名。那刘伯温呢，也是明朝的开国宰相，他也辅助了朱元璋建国，同时呢，他又是一位得道高人，为后世呢留下了一共是三大预言。从现在来看呢，是非常灵验的。这里主要我们解读他的最后一个预言，就是这个陕西太白山刘伯温碑记，咱们这里呢就简称刘伯温碑记。那么刘伯温碑记呢，也称为叫旧劫碑文。大家听一下啊，旧劫，什么是旧劫啊？劫就是我们这个末世、末法、末劫的时期哈。那么传说是在1915年的这一场地震当中被震出来的，后来呢就一直在民间流传了。说大约在2003年左右的时候，就是非典前后啊，它在网上就已经有了。但那个时候呢，因为这个预言当中更可怕的事情还没有来到，所以很多人呢就并没有在意它哈。大家就觉得说也不是那么可信啊，所以后面呢就慢慢的它自动就冷下来了。可是到了今天，这个预言呢就又再次火爆起来了，引起了这个世人的关注哈。我想呢，一方面也许是因为他预言的事情哈，有些正在发生，而且有些呢已经应验了，或者呢是正在应验之中。那么另一方面呢，就是因为眼下这场大瘟疫应该说是人人无法躲避，也是无法避免的，我们人人都要参与进来的，因为谁也不知道下一个是不是就是自己。所以在此时呢，人们觉得在很无助的情况下，自然而然的就转而祈求神明了。就像有人说你要是落水了，那么最后你实在没得救了，你会说什么？你可能会说老天爷救我一下吧。有人就会说神呐，你救救我吧。你不会祈求其他的东西来救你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是人自然而然会转求神灵的。那么因为是人嘛，就总想着哎呀，知道这场大瘟疫什么时候能过去啊，我用什么方法能为自己和我自己的家人来祈求平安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各类预言呢现在就显得是极为的火爆和抢眼哈。但是在各种预言当中呢，就是其实这些预言放在一起能看到他们有惊人的相似之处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看到这个刘伯温寓言里到底写了什么，隐藏了什么，它能不能为我们带来一些我们想得到的答案呢？那么刘伯温的碑记呢，它是原文如下啊，大家可能已经都听说过了哈，很长。天有眼，地有眼，人人都有一双眼，天也翻，地也翻，逍遥自在乐无边。贫者一万留一千，富者一万留二三。贫富若不回心转，看看死期在眼前。平地无有五谷种，谨防四野绝人烟。若问瘟疫何时现，但看九冬十月间。行善之人得一见，作恶之人不得观。世上有人行大善，遭了此劫不上算。还有十愁在眼前，一愁天下乱纷纷，二愁东西饿死人，三愁湖广遭大难，四愁各省起狼烟，五愁人民不安然，六愁九冬十月间，七愁有饭无人食，八愁有衣无人穿，九愁尸体无人捡，十愁难过猪鼠年，若得过了大劫年，才算世间不老仙。
就是铜打铁罗汉，难过七月一十三，任你金刚铁罗汉，除非善乃能保全。谨防人人艰难过，关过天翻龙蛇年。幼儿好似朱红武，四川更比汉中苦。大师吼如雷，胜过道白虎。犀牛现出尾，平地遇猛弱。若问大平年，架桥迎新主。上元甲子道，人人哈哈笑。问他笑什么？迎接新地主。上管三尺日，夜无盗贼难。虽是谋为主，主做中央土。人民喊真主，钱财是个宝，看破用不了。果然是个宝，地下猎不到。七人一路走，引诱进了口，三点加一勾，八王二十口，人人喜笑，个个平安。挺长，那么我们下面呢，就按顺序呢来解读一下。天有眼，地有眼，人人都有一双眼。那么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说白了，也就是举头三尺有神明。这句话我妈妈小时候那是经常说哈，说一定要记得，不能浪费东西。举头三尺有神明，浪费东西都是有罪的，都给你记下来，我记得可清楚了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天地之间呢，冥冥中有无数的眼睛在注视着一切，我们叫做神目如电。人类的一切这个所作所为呢，都被看得一清二楚，逃不过天道法则的制裁哈。同时点名呢，这个瘟疫也是长着眼睛的，不是随便乱找人的。那么我就记得我曾经有一个朋友问过我哈，他说有信仰和没有信仰的人在同一件事情上，当然指的是坏事了哈，两个人都没做，那么有信仰和没有信仰有啥区别呀？那我也是个好人，你也是个好人，对不对？我们有什么区别呢？那么我当时就告诉他什么呢？面对同一件事的时候，有信仰的人连坏的念头都不敢。为什么不敢有？这就是区别。是因为有信仰的人相信自己所信仰的那个神，他在注视着你，你知道吧？不只是你的一举一动，更是你的一丝一念。那么而且呢，很多宗教也相信瘟神是正神。瘟神是来干什么的？你看起来得了瘟疫，大家哎呀都死了很多人或怎么样哈，但是很多宗教里讲瘟神是来净化人间的，他们把神所认为的不合格的人就带走了，就像当年那个古罗马的四次大瘟疫是一样的。那么这个古罗马四次大瘟疫的时候，有机会我们也会给大家另做节目去给大家讲哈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天也翻，地也翻，逍遥自在，乐无边。哎，这个时期呢，就是说世界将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了哈。人类呢，却还只是沉迷于眼前的娱乐和享受，根本不知道危险的降临，这就真是垮掉的人类了。那记不记得，在1920年到1930年期间，美国有一个作家写的这个，当时写这些人就是 money making 和 pleasure seeking， 就是我们所说的这种见钱眼开，然后而且也是这个只是寻欢作乐吧，啊。这样呢，但是你是空虚的，人整个的内心是空虚没有信仰的，人活的都没有灵魂了，就剩下躯壳了。你想一想，人都不信神了，反而去崇拜人类的偶像，忘记了神佛给我们的心法约束，说白了也有上下颠倒，黑白颠倒的意思。你像人们求神拜佛哈，上香进钱，大家知道那个香火钱都放在那个小盒子里边哈，你看很多，但是多少个人求神拜佛是为了给自己办事的？有几个人是心中敬佛，觉得佛神佛给了我们生命，神佛给了我们心法约束，给了我们这样一个物质世界，那么有几个人心里是这样想的？都是来求神佛办事的，哎，求求你了，你那个给我点钱吧，求求你了，我家人让我家人病好吧哈，这就是人嘛。那么你想一想，神佛成了给你办事的人，这不是上下颠倒了吗？对吧？那么还有人呢，他就敢谤佛，而且还有灭佛。你想一想，这不是黑白颠倒吗？贫者一万留一千，富者一万留二三。那么说大瘟疫来的时候，淘汰人数很大哈，穷人中一万个人，九千个都死了，富人一万人只能活下两三人。说实话，这听起来可能有些人说这太仇富了，怎么我们富人就活不下来了呢？大家仔细的去想一想，也去看一些那个宗教的经典，也许就会找到答案了哈。
我们所说这里能留下来的福者绝对不是为富不仁的人啊，这个为富不仁的人指定就都被带走了啊，这一定是心有敬畏兼济天下的人，对吧？我们富的不是都是坏的呀，但是现在有多少人为了得到钱什么都肯做，有多少人的钱是用自己的德行去换的，宁愿失去德行要拿到钱，你说这样的人能留下来吗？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哈，贫富若不回心转，看看死期在眼前。那也就是说，无论是穷人还是富人，如果你不能回归道德，找回丢失的道义良知的话，那么就只有 game over 了，就死掉了，对吧？就只能在这个大灾难中被淘汰掉了。接下来说，平地无有五谷种，谨防四野绝人烟。那这句话说，其实大家看挺明白，人类死亡数量太巨大了，那四野几乎断绝人烟，而且田地长满野草，庄稼也没有人种了，说白就这个意思。咱现在就先别说这个人没哈，咱就说这个地没人种的事儿哈。咱就说现在咱们都在，现在是带走了很多人，但是还有很多人在，对吧？但是大疫当前，有很多是依靠农业的省份或者是一些州哈，要求都隔离都居家。那你想一想，他们都隔离了都居家了，那地基本就荒了，就没有人种了，还用等没人的时候吗？没人种吃什么呀？这不就是为什么现在好多粮食出口国都禁止出口粮食的原因吗？就这样还有国家这个出口粮食哈，说白了，从人的层面上看就是没有远瞻性，从高层次看，这不就是根本不相信神灵的忠告吗？ OK， 那么这个整个的这个刘伯温碑记是应该说是非常长的哈，我们都会一一的为大家进行解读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先讲到这里，大家当然都会有自己的见解了，这里面也是我个人的一些见解和想法了哈，也希望大家能跟我们这个相互沟通，把自己的见解说出来。这个就像我开头所讲的那样哈，就是中国古代的这种这个预言呢有很多，而且在有一些国家将亡的时候，或者人类大灾难要来之前，其实它是有很多预警的。这个我们下次也会给大家继续的讲哈。比如说有人哭城啊，光听见哭声不见人啊，天塌地陷了，天都没塌，地陷了，那就莫名其妙就地陷了。那么再有就是下那种腥风血雨啊哈。那么如果当权者他没有任何感觉的话，这个事情就这样发生了。那也就是他将来很可能所面临的，也就是灭亡。那么所以说这个预言呢，有很多也是在民间像流传的，就像儿歌这样。那么现在这些预言到处去流传，恨不得人人都知道，人人都传唱。大家一说刘伯温预言，谁不会说什么天有眼地有眼，人人都有一双眼呢？这句话基本上大家都能背下来了，对不对？就随着这样的传唱，其实它就是一个很大的预警。所以说大家认为我们讲的是不是有道理呢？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